黄酒整起来，今天晚上喝黄酒，我有一份虾可以吃了。你们猜猜是什么虾吧？生腌虾，生腌的，你们喜不喜欢吃？这味儿真好。来，就是这一小桶，倒出来哈，这都腌好了，看看，哇哦，哇哦，太棒了！今天晚上的这餐好不好？这个是牛肉。这个是小青菜，这个是生腌虾，哇，太棒了！来，吃起来吧。味道好美啊！再蘸这个汤。我的汤汁好好吃啊！这个生腌的跟那个煮熟的虾味儿的都不一样。这个很鲜美，那个肉很筋道，哇，真的好吃。你看这两个小猫都急坏了。来，再喝点红酒，黄酒啊，黄酒配这个海鲜，那是绝佳的搭档啊。哇，这黄酒也好喝，来，再干一支。好吃哎！有些人他吃这个生腌虾他是吃不了的，但是有些人像我这样的能吃的都觉得特别美味，真的好吃。哇，好吃好吃！再喝点黄酒，来，走一个，敬你一个啊！这个我是温热过的，温温的，喝的特别好喝。来，再吃一个虾，蘸点汤啊。哇，好筋道，好鲜美啊！来，吃点饭，好吃啊！蘸点牛肉，